的汤是北方人特有的家常的餐桌美食。在寒冷干燥的秋冬季，抓一把面粉，用很短的时间就可以做好。早餐或者晚上喝上一碗，既满足又舒服。今天蛋壳就来教你做一道番茄疙瘩汤。做法是：鸡蛋打入碗中，用筷子打散搅匀。洗净的西红柿对半切开，切成片，再切成丁。把米粉放入碗中，加入少许清水，搅拌均匀，制成米糊。汤锅中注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大火烧开，倒入西红柿，放入少许盐，鸡粉拌匀，盖上盖子，煮约三分钟至熟。揭开盖子，把米糊分成小份，放入锅中，搅拌均匀，煮约三分钟直至熟透。倒入蛋液，拌匀煮沸，把疙瘩汤盛出，装入碗中就可以了。网友们，你们家有吃疙瘩汤的习惯吗？